卫生福利部部长邱泰源伫一场活动致辞的时，白讲总统赖清德拨打电话去问环境部长彭启明讲，环境部无予资源来帮助病院结龄减碳。彭启明昨日嘛证实讲，总统确实有打电话关心，也毋过口气毋是骂，嘛强调讲未来会甲经济部金管会合作，用保险基金的方式来协助病院减碳。 因为其实总统是一个君子，他或是院长，他们人都很好，他不会骂我的啦吼。环境部长彭启明证实，确实有接到总统赖清德打电话关心，也毋无认为是责骂。因为卫福部长邱泰源日出席活动致辞时讲，赖清德要亲身打电话骂环境部长彭启明，认为环境部无予有够的资源，和医疗院所来执行减碳。有一次我跟他卫福部环境部召开很大的沟通沟通要进行减碳。 喺你哋個總統都睇嚟咁咩啊？啊，你不過再做掉，啊，病人咁樣做這個。因为气候变迁对着环境、人类生存甲国家安全的威胁是愈来愈大。国发会提出2050净零排放目标，也毋过医疗医所是用电的大户。根据卫福部甲环境部统计，医学中心一年用电量100瓦4380万千瓦，全台医疗院所的温室气体排放量占整体4.6%，比全球平均单4.4%也较悬。虽然医疗院所无纳入征收碳费对象，不过一定要协助减碳。 投入这个碳盘查的工作，以及培训气候及永续管理师，就这2个部分呢，可能就要编列超过200-300万以上的预算。因为医院呢是救人啊，所以它基本上过去我们的确它不会收碳费，但是它必须呢在这个减碳的部门里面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。 环境部强调，会甲经济部、金管会合作，独立保险基金，帮助医疗院所节能减碳。也卫福部也已经编列1600万的预算，来辅导医疗院所推动净零碳排。其中人员训练部分，主要伫提升病院对着净零的认知，总规划10场次，预计明年顶半年以前来完成。记者综合报道。